止世界被破坏，贯彻爱与真实的邪恶。我们是穿梭在银河之间的火箭队，武藏。喵，就是这样。我的脾气越来越暴躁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咖喱饭。咖喱饭又怎么了？我最讨厌的就是咖喱跟饭搅在一起，然后端上桌。饭跟咖喱搅在一起跟分开有什么不一样？当然不一样，我喜欢饭跟咖喱分开，然后干干净净的端上桌。间谍、杀手、冒险机器人、冒险饭。安妮亚只有想去你家玩。哇，是可以啦，但我要先问过我哥哥哆啦 A 梦才可以。啊，我打给我哥哥。哦，喂，哥哥，安妮亚说想来我们家玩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可是叫他记得带铜锣烧来哦。哇，好酷哦！铜锣烧来，你看陪伴我们多少童年，对不对？来来，再来来，雅金雅金，23年，我是未来要成为海贼王的男人鲁夫，我决定了，未来的副船长就是你了，乔巴。好吧，你再怎么夸奖我，我也不会高兴的啦！你这个混蛋！报告船长，前方有红色头发可疑人物哎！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：为了防止世界被破坏，贯彻爱与真实的邪恶，我们是穿梭在银河之间的火箭队，武藏。喵，就是这样。漩涡哎，好有画面，这是我们看的卡通。来来，还有一个张大奶啊，张大奶太失礼了，会不会看注意？抱歉，什么注意？你会不会看实体啊？普通，开始。欢迎来到传说对决。啊，人多了不起啊？本姑娘都没在怕的啦。哦。本大爷玩游戏。才不会输给那个笨蛋安妮亚，他这是什么瞧不起人的可恨笑容？传说对决啊，游戏里面游戏他们也配，对不对？讲真心话，这个戏剧如果没有你们这些声音的融入的话，挂掉。香港朋友最应该感谢你们，港星几乎哦，演员都几乎是。配音的，徐哥以前配刘德华，啊，对对对，对不对？配过很多刘德华，其实在座的各位也都配过很多，就是有名的演员呐、啊，大明星之类的。但是台湾的艺人就没有办法用配音呐、啊，我们会讲北京话啊，对，是。但是以前呢，我们为什么会接触配音哈？我啦，最主要是因为以前我们年轻的时候演过一些学生电影哦，但因为我们那个年代的电影呢还没有同步录音，拍完了以后你要进录音室去自配一次，对啊，配自己嘛，要配哈，对对对对，然后后来那个配音导演觉得，哎，屈中恒你是可以配音的，可以哦，对，下次可以试试看哦，对，才这样开始就给你一个人设，但是现在我觉得港星有一点偷懒的感觉啊。对，因为他们哦，一旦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对，没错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0、6、7、8，这是 A 片吧？没有，是另外的。因为他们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他就等于不用背台词，不用背了。我跟曾志伟，你不可能古装片啊，我一定要你死。没有这种声音啊，是吗？他那个烂声音、破声音不行嘛？是没戏。结果。你在跟他对戏的时候，他在跟你玩。嗯，这一次 TVBS 的年终奖金很高啊！哎，乱讲什么？那你弄这个的时候，我们的词是要收音的。嗯，有的要收音，是因为他要配那个国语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你看，你们实在是伟大的幕后演员。真的演说到这个，因为我最近因为电视又在重播《背叛爱情》，是多久以前的韩剧？很久以前的，对，然后因为那个都是我们看的时候都是中文配音，然后反而像双声道，然后切成韩文，我反而看不习惯。哦，对，因为我很习惯那种。哦，是，我不喜欢听原音。对对对对对，都有啦，好吧。背叛爱情现场应该有人，有一定有，刚就笑出来了。哎呦，哇！你是谁？纣王的妈妈。哇，然后还有那个李英，哇，蓝色生死恋有配过，难怪我
就可是现在小朋友都不认得这个戏了，认得无所谓。认得。你们有配过动物的吗？有，都有啊！天哪，这条路什么都很辛苦。十二生肖一个人全部把它配过。对，我们还有一个前辈曲哥的学长抓哥，他说你要成为一个独当一面的配音员，你就一定要配过十二生肖。哇，是哦，可是集满了十二种十二生肖。这卡通很多动物啊，对，龙很难，龙比较难。龙，哎，龙你就是配过龙啊，龙在这，配过龙，配过龙。他这边有驯龙高手，哎，我是驯龙的。宪哥是被称为是华语明星当中配的最好的人，真的假的？我在网络上看到很多网友说，就是莫须龙这个角色活灵活现，因为他真的活过来。嘴巴说出来，我太感动了，太厉害了，真的好生动。我想要说，我那时候去甄选，我就是一个人模仿四个花木兰里面的角色，就一个人从把那整段全部录，就是演一遍，然后我就上了。哦，迪士尼，对迪士尼。哎呦，哦，迪士尼配音的时候。有没有发生什么好玩的事啊？我之前有过，就是鼻中隔弯曲，就是我本来鼻子是里面是歪的，然后所以我鼻音会很重，呼吸声也很大，然后后来我就受不了，觉得不行，这样会影响工作，我就去开刀。对，然后二话不说去打呼开刀。哦 ，OK。对，然后开刀完之后，因为他其实大概要两个以上的复原时间，可是因为太忙了，没有办法等那么久，因为稿子要直接开工。对，然后我就开工，就录一录，录一录就流鼻血。哇！就录一录，流鼻血，我的稿子怎么红红红的？然后就血就滴下来。哎呦！太可怕了！伤口裂开，对，其实是也是很辛苦的工作。真的，人家有一句话讲：“日发千语必有伤。”嗯，所以他们那个是动到丹田的力量。对了，我如果说可以有腹部发音哦，可能会好一点。哎呀，对对对，来，我们来水朗考。好吧，沈喉咙，直接一听他们配音，好好玩。好好，先看一下，先看一下啊！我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为什么你的脾气越来越暴躁？我的脾气越来越暴躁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咖喱饭，咖喱饭又怎么了？我最讨厌的就是咖喱跟饭搅在一起，然后端上桌。哦，我是想先帮你们都弄好嘛。而且饭跟咖喱搅在一起跟分开有什么不一样？当然不一样，我喜欢饭跟咖喱分开，然后干干净净的端上桌。那你为什么不说？我一直都是这样做的，你从什么时候不喜欢？我一开始就不喜欢的。如果以前的我，早就把盘子摔在地上。他怎么变化了？以前的你，对，以前的温瑞婉，谢安正一用一点都不了解。哎呦。那你为什么不说？你说了，我就不会把他们搅在一起。我讲没有用。你老师说我这个能做，这个不能做，这个能吃，这个不能吃。你说什么我都听你的。你说为了我的安全，为了我的健康，我还能说什么啊？配得好入戏哦，真的哎，对呀，全新的感觉，有 feel 啊。